家银行决心要改变家乡的种族偏见，给黑人发放贷款，帮助他们买房和创业。乔治知道后坚决反对，因为德州和洛杉矶根本不一样，要是被抓到黑人做生意，那可是要坐牢的。Bernard, if we go down to Texas and start screwing around with Jim Crow, we gonna lose. Don't matter whether it's legal or not. Even if Dr. King gets civil rights legislation, it ain't gonna happen fast enough for us to get out of this without losing our shirts. 可是他们故技重施，让马修出面，乔治则扮作司机暗中观察。然而计划赶不上变化，老板为保住儿子的职位，只肯出售80%的股权，这意味着银行高层里面还有一个白人，这样查理无法公开露面，但合同已经签订，他只能在背后操作，为黑人同胞提供贷款。虽然不能光明正大，但查理依然在用自己的方式改变着家乡。可事情很快露出了马脚。这天，公子哥突然拦住马修，质问马修为何本月贷款数激增，足足比以往多了70笔。马修慌忙以扩大业务、增加股东收益为由搪塞，但公子哥哪里有那么好糊弄？他暗中跟踪了几个借款人，发现清一色都是黑人。另一边，马修感到事态严重，连夜约见查理商讨对策。殊不知，公子哥早已尾随而至，悄悄拍下了他们见面的照片。翌日，公子哥就直接登门拜访，以举报为要挟查理交出其银行的股份，否则就向政府举报。即便查理曾得到副总统的接见，但在德州这里根本没用。可查理拒绝屈服，愤怒地赶走公子哥。他认为公子哥不会举报，毕竟银行他也有20%的股份，举报就等同两败俱伤。然而，查理还是低估了公子哥对黑人的偏见。当天，银行就收到稽查通知。这时，马修提议可以收购一家小银行，再把大陆银行的贷款转移过去。然而，马修不过是在算自己的小算盘，他一直想早日摆脱。I really appreciate everything you guys have done for me. 此时的马修根本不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但他的态度却异常坚定。查理最终只能同意了收购计划。他既不愿伤害马修的心，也要保全大陆银行。虽然更糟糕的是，马修的管理能力严重不足，完全放任员工审批贷款，导致贷款金额严重失控。原本10万的贷款，竟发放了100万。稽查员突然通知明日查账，惊慌失措的马修只能寻求查理帮助，但查理无法光明正大进入银行。所幸他妻子曾在银行做过保洁，妻子提议让查理装扮成清洁工进入厕所。每当稽查员提问，马修便以上厕所为由与查理在卫生间商议，而查理总能迅速提供准确数据。马修的轻信了妻子的建议，没想到很快酿成了大祸。查理和乔治再也顾不上自己是黑人，已经赶到了银行，宣布以欺诈罪吊销了大陆银行的营业执照。查理还没来得及查阅账本，就眼睁睁地看着自己多年的努力化为乌有，心中充满了无奈与愤怒。当天晚上，稽查员对马修做出承诺，只要他愿意在法庭上指证查理和乔治，就能免去牢狱之灾。马修顿时陷入两难，过去有查理为他指点迷津，现在他就像一个失去了依靠的孩子，不知道该如何选择。最终，马修把责任全部推给了查理，这让台下的查理无法接受。现在查理面临了一个两难的选择，要么低头认输离开德州，要么在法庭上说出真相，然后接受牢狱之灾的命运。在开庭前一晚，稽查员再次上门威胁查理。But just know, after you're done saying your piece about racism and the plight of the Negro, we're going to compare your testimony point for point with what we heard from Steiner and Florence and a whole bunch of other white people. Thank God the Constitution doesn't make those types of distinctions. Well, at the end of all that, a determination will be made by a court of law to decide who's telling the truth and who's lying. And the liars are going to prison. 可不管如何恐吓，查理始终不肯屈服，这让稽查员感到措手不及，因为他们习惯了黑人的妥协，而查理却是个硬茬子。审判的日子很快到来，全部被充公，并因违规操作被判入狱3年。尊重是个昂贵的东西，总有人为此冲下悬崖，也在所不惜。查理为了赢得尊重，从最初住在亲戚家的杂物间，到如今拥有豪华别墅；从最初的德州擦鞋匠，到如今成为了银行的主人，拥有了财富，却无法改变肤色，做上了交易，却不能拥有实权。为了消除对黑人的歧视和不公，他宁愿放弃财富，也要在法庭上挑战独立宣言中的不平等。而法律和政治上每一点微小的进步，都是由这些雇佣者的奋不顾身换来的。到了查理刑满释放的那天，我想人生就是一场享受过程的修行。失之东隅，收之桑榆。回头看，轻舟已过万重山；向前看，前路漫漫亦灿灿。然而，查理追求人人平等的路途依然任重而道远。这是一部改编自黑人企业家伯纳德·加勒特真实故事的传记电影。
现实中的查理做了那么多努力，仍然无法改变根深蒂固的种族偏见。无论是马丁·路德·金的“我有一个梦想”，还是林肯废除奴隶之后的100年，需要的改变依旧远远不够，成见比我们想象中更加难以消除。然而我想说的是，正如钢琴不能只有白键，世界也不只是黑白，我们需要不同肤色、不同背景的人携手合作，才能谱写出更加美好的未来。查理的故事正是这首跨越种族、追求平等的华丽乐章中不可或缺的重要音符。